唐嫣身材修长，筷子腿瞩目，露齿大笑无女神包袱。唐嫣身材修长，筷子腿瞩目，露齿大笑无女神包袱。5月27日，黑龙江省哈尔滨市，唐嫣出席哈尔滨某活动当天，她穿格纹泡泡袖黑色收腰小礼裙，搭前扣金属绑带高跟鞋，长发束在耳后。现场唐嫣更是毫无女神包袱，露齿开怀大笑。唐嫣一双筷子腿非常瞩目。唐嫣开怀大笑。唐嫣微笑打招呼。唐嫣身材修长，腿真的太细了。